大家好，我是盛小梅。这次疫情我们学到什么功课呢？这次疫情可以说给大家都带来了前所未有的挑战，那么泥土音乐的团员也不例外。我们都是住在美国洛杉矶，来自各行各业，许多团员是自己做生意的，那么在财务上带来的冲击也是特别的严重。他们是怎么样在这个困境当中紧紧的依靠神，经历神的恩典呢？有许多很感人、很美好的见证，想要在这边来跟大家分享。那么今天是我们做的第一个单元，我们请到了 Iris。Iris 她曾经在我们的音乐会当中多次的做她生命故事的分享，成为许多人的激励跟祝福。所以今天呢，我们要请 Iris 来跟我们分享她最新的生命见证。我要把 Iris 请出来啊。哎，Iris 你好。哎，小梅姐好，各位朋友大家好。Iris， 你要不要先跟大家来解释一下你们公司是做什么的业务？那么为什么这次的疫情对你们的冲击这么大呢？我们公司呢是婚纱还有晚礼服布料的大盘商。那因着疫情的关系，所有的婚礼还有大型活动全部都被取消了，所以我们的业绩可以说是完全归零。然后手上的应收款也完全的收不进来，再加上我们所有的资金都积压在这个库存上面，所以当时我们的手上的可用现金呢，也就只足够再支付我们公司2个月的这个基本开销。所以我的第一个想法就是赶快去跟银行申请贷款，结果没有想到连银行都拒绝我们的贷款申请，理由是因为这个疫情对我们这个产业的冲击会相当的大，所以银行拒绝在这个时候贷款给我们。所以这对我们来说真的是一个好像看不到希望任何盼望的时候。是，那当时我的心里面在想说，难道说我们这么多年在美国的奋斗努力就这样要这样子完全付诸流水了吗？是不是2个月过后，当我手上这些钱用完之后，我们公司就要关门，我们就要卷铺盖回台湾了呢？但是就在这个时候，神给了我一句话，他告诉我，坛里的面必不减少，瓶里的油必不短缺，直到耶和华使雨降在地上的日子。这句话给了我很大的信心，我相信我的神要成为我的供应者，他必不会使我缺乏。阿们。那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在疫情开始之前，我们刚出了一笔大货给一个客人，结果没有想到在疫情当中，我们就接到消息说这个客人恶性倒闭了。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尝试去跟其他像有出货给这个客人的厂商来联系，想要从当中一起寻求解决的方法。结果没有想到在跟这个厂商联系的过程呢，神就让我看到了一个商机，那我们就把握住这个商机，立刻着手去规划进行。结果没有想到才短短的2天，这个商机为我们公司带进来的营业额所创造出来的利润，就刚好足以支付我们公司在4月份所需用的所有基本开销。哇，太奇妙了哈！是，所以真的感谢神，他及时的供应。那这个过程呢，让我明白了，原来神当初没有让我们拿到这个银行的贷款，他的心意原来是这么的美好。他不要我们去贷款，不要我们负债，他要亲自成为我们的供应者，供应我们一切所需呀！这真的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太奇妙了。所以原来你们是希望拿到贷款哈，但是神没有按照你们所求的，却为你们开了一条又新又活的道路，这是化妆的祝福哈。是，感谢主。那我知道最近好像还有一个很大的惊喜，要不要跟我们分享一下？是的呀，就是在昨天4月30号，是我跟我先生结婚20周年纪念日。那原本我们的规划是要去瑞士旅行，要因着疫情的关系，这整个计划都被破坏了。但是没有想到，神这就在昨天送给了我们一份，比这个旅行还要再更珍贵无比的一个大礼。
就是神呢、让我们在昨天收到银行通知说我们公司跟政府申请的这个纾困方案被通过了，所以这一笔钱的注入也对我们公司就是有非常非常大的帮助，所以真的心中充满了感恩呀、感谢主。所以原来好像是雪上加霜哈，真的是看到你们走的好像是人的尽头，可是人的尽头真的是神的起头哈。现在看到神为你们开的是一条又新又活的道路呀，为你们感恩呀。那我想今天 Iris 你要不要最后讲几句话来鼓励，或许现在在看这个节目的朋友当中也有一些人他们也在一个困境当中哈。我想很多人在这段时间走的都是很不容易的路，那么 Iris 要不要来勉励一下？好，我想要跟各位朋友分享的是，我们的神是在旷野开道路，在沙漠开江河的神，他必定会兴起帮助我们。虽然我们现在在很大的风浪当中，但是我们的神是平静风和浪的神，所以我们要艰辛倚靠神，等候耶和华，他必为你开一条又新又活的道路。阿们阿们，谢谢 Iris、你的老公是不是也在旁边呢、要不要跟我们大家出来打个招呼、好， 我叫他、他在书房。 David 跟大家 say hi。 嗨，大家好。我们听到你们的见证，觉得真的是很感谢主，为你们感恩，也相信你们的、生命可以成为许许多多人的祝福哈。那希望你们继续加油，我们会继续用祷告托住你们你们的公司，你们的家庭都要成为神荣耀的器皿，要来祝福许多的人。感谢主，大家一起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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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